咳嗽能当钱花。妈，给我点零花钱呗。又有零花钱？你要多少呀？50就够。行吧，走吧，咳咳吧。钱给你了，你看余额啥时候转呢？我刚才咳的。儿子，你终于到咳嗽能当钱花的世界了啊！咳嗽也能当钱？这么跟你说吧，微微一咳能买可乐，这一颗至少3块钱，不止，大便的。轻轻一咳买个肉夹馍，这一颗得10块了，这不算啥。正常一咳能炖大鹅，这得100多了。使劲一咳能买小电动车，这都得几千块了。对呗，你要是能嚎啕大咳，狂风暴咳，那你没人敢惹。那要是生病咳嗽咋整？现在谁敢生病啊？那不得咳老了去。不过幸好啊，你穿越到的这个世界都不咋生病啊，那还好。你们平时都拿咳嗽致富吧？对呗，我们上班挣咳嗽币，挣的挺吃力，买点贵的东西容易咳到嗝屁，轻易不敢买家用电器。那我试试我能不能咳嗽？你这个孩子，你能有多少钱咳呀？我试试。1万块，孩子，你从哪整的这么多钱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好像能一直咳嗽，而且不用扣钱。是吗？能一直咳嗽？不可能吧？你们试试呢？是不是我穿越过来出 bug 了？不行啊，我们一咳就扣钱。那看我的。天哪，孩子，我收到了10万多块钱。等我歇一会儿，我接着咳，咱们今天争取咳到100万。我儿子是永咳机。